在过去50年内，全球的塑胶产量增加了20多倍，塑胶生产的碳排放量已占了全球碳排放量的6%。有鉴于近年对于环保意识的抬头，在台深耕逾45年的料管螺杆制造业者，长期关注如何让塑料加工更有效率化，特别举办了塑胶长纤维运用讲习会。现场的塑胶射出成型机操作，更是为会议掀起一波热潮。值得一提的是，董事长更邀请在日本拥有博士学位，并在其父大学任教的长冈猛教授担任此次主讲人，吸引了不少全台各地学者前来取经呢。成形加工ですね。で、材料と機械と金型と成形という4つの要素を、従来は金型と樹脂と機械を考えていました。で、最近はそれを、ま、成形するという4つ目の要素がありますということで、使って今や展示生産でやるように実際の成形をして確認していくのが必要だと思います。我们离心铸造可以做到最大型的一个合金料管，大概可以做到4.5米。目前台湾跟中国大陆算是我们最大企业，在面临大陆的竞争上，通常都是用销价来做一个竞争啦。那基本上我们不想要做这件事情，那我们不提高他们的采购成本之下，我们可以直接帮客户端，在客户他的那个生产成本上直接会降低40%。专业的产品设计经验，生产者间高密度的协和合作，并具备对市场供需高敏锐度的慧眼，如今站稳市场领导地位，当之无愧。45年走来，董事长始终将创新、超越深植在每位员工内心，让他们无论面对任何一个客户，对于螺杆及料管的需求，都能从中找出最合适的设计工艺法。而其中在会场展示的最新高混链设计专利，更是让长冈猛教授赞誉有加。料管离心制造机完全是由天心自行研发，在这个设备的开发过程中，当然经过了一代、二代、三代不断的更新、不断的精进。这个过程中，我们也发现料管其实它的内孔是占的最重要的部分。那我们如何把料管最重要的部分呈现它可以耐磨耗、耐腐蚀？哺乳塑料它代表说塑料里面不能添加氟氯溴碘，相对的它会以磷酸来取代在塑料里面，那也相对变成对我们料管螺杆的一个寿命会大大降低，所以我们也去开发合金的一些材质跟应用来克服这一块。那目前也是在很多客户都已经非常有效的可以克服。出てきた廃棄物をいかに再利用できるようにするかというのがスクリューの課題だと思ってます。で、我々はそれをパレットの業界に採用してもらって、年間何千トンという材料を使ってる、外へ出さずに廃棄物にせずに再利用してます。だから地球を守るということです。特に海洋汚染用にはいいと思いますね。我们用我们的螺杆。专利设计的一个螺杆，我们能有效减少那个塑料40%的一些应用，那就是很符合现在我们要求的减少塑胶量的一个使用。那我们在减少塑胶量40%之后，我们会添加其他一些，比如说纤维啦、碳酸钙或是其他一些物质，来提高我们塑胶的一些机械特性。台湾的中小企业大部分都是专注在技术力的一个提升、啊、那很少注重在我们的软实力。那其实现在目前跟教授合作，我们就是希望透过教授的一个研究，那跟我们重新来检视盘点我们公司自己内部的一个软实力，将台湾的制造业推向国际市场，然后成为台湾连接国际的一个隐形冠军。创新精进，当则永续。面对不断更新的科技技术与环境议题的升温，头脑不仅要创新精进，甚至团队要当责，方能铸造永续不灭的企业。近几年来更是大规模拓展国际市场，并获得世界上许多著名企业的支持与青睐。
未来，他也开始在酝酿下一波能为塑料加工解决更多问题的方案，其成果展现，让人充满无限期待。